少管。算了，不骂你了，回家。家教那边呢，老妈已经帮你请好假了。如果回去爸妈要骂你的话，我可帮不了你了。我带你去买郁金香酥鸭吗？哎呦，不就失个恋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那我把你最后那几册漫画我给你买了，好不好？那这样，我去喊人去揍他去，行吗？你不想？哥哥抱抱，哥哥抱抱，不哭。好。